它是酒柜中的颜值天花板。在空间有限的面积里，酒柜不仅仅放酒，柜门内可以放置其他装饰，这样酒柜就变成了一个多元化的格子。黑玻搭配上黑色的边框，彰显大气美观。柜内还配有红酒专属的铝板，搭配灯带，满满的氛围感。这样的酒柜，你难道不心动吗？